嫁入豪门，过得却像一条狗。女人结婚后，从发型穿衣到鞋子都由婆婆掌控，自己没有说不的权利。看着婆婆给她选的昂贵首饰，她只觉得像狗链子。这天，女人小雪陪婆婆参加自家公司的晚宴，婆婆一边笑着和其他人打招呼，一边在小雪的耳边小声警告她不准说话，只需要老老实实当个花瓶。她一直嫌弃小雪是普通家庭出身，没背景没见识。 只会给他们家丢脸。小雪的丈夫秩序也和婆婆一样，在台上他是事业有成，又爱家庭爱妻子的三好男人。可当他揽着小雪转身后，又垮下脸告诫小雪，下台后不准和任何人交流，找准时机自己离开。在他心里，小雪也就只有这张脸拿得出手了。下台后，秩序就去应酬，只留下小雪单独待着。她带着得体的笑容，穿梭在这群上流人士中间，小心翼翼的。 站在几个和他年纪相仿的人中间，可他们谈论的内容却不是小雪能听懂的。小雪赶紧溜走，随即他又走到婆婆身边想刷个脸熟，可当被其他人问起她是哪所大学毕业时，婆婆赶紧把她支开了。就这样，小雪虽然是才发家的儿媳，可在这场宴会中比服务生都还没有存在感。正当她郁闷的时候，转头看见秩序和一个女人在谈话，她脸上的笑容是小雪从未见过的，一时间小雪更加难受。 她失魂落魄地逃出宴会厅，来到KTV唱歌，发现内心的苦闷，随即又穿着昂贵晚礼服，去舞池里和闺蜜胖姐肆意放纵。就在这时，小雪看见外面有人在强抢民女，被强迫的那个女人还是自己认识的。原本就郁闷的小雪，瞬间找到了一个发泄口。随后，小雪和胖姐双双进了警局，收到消息的秩序过来保释他们。胖姐的老公见妻子这样子，怒斥她以后不准再跟小雪来往。秩序看着小雪狼狈的样子。 忍着没有当众发火，回到车上后才开始训斥小雪。她已经没有太多耐心对待小雪了。虽然以前她对小雪有感情，但结婚这些年早就消磨殆尽了。秩序让司机送自己去了公司，看也没看小雪一眼就下车了。就在小雪默默离开时，却看见了那个在宴会上和秩序谈笑风生的女人也出现在了附近。她瞬间警觉了起来。这天，小雪想要捐骨髓给患病的亲妹妹，然而身为豪门儿媳的她。 就连身体都被婆家掌控了，捐骨髓这件事还得经过婆婆的同意。当晚回去就跟婆婆提了这件事，毫不意外的遭到了婆婆的反对，因为结婚多年，小雪都没有怀孕。婆婆认为问题出在小雪身上，便想尽办法找了各种医生给小雪做检查补身体。怎么可能会让小雪去给妹妹捐骨髓？又不是他们家的孩子。但小雪怎么可能放弃父母双亡？从高中时起就和妹妹相依为命，她是在其唯一的亲人。 无论如何，他都不可能坐视不管。第二天，小雪便去抽血做检查，之后又去找秩序商量，想让他劝说一下婆婆。然而，早就对小雪没感情的秩序，怎么可能会替小雪考虑？他毫不犹豫选择了站在自己母亲那边，不给小雪一点机会。秩序是小雪最后的希望，可这一颗希望彻底破灭。秩序瞪着眼睛，让他小声一点，又低声怒斥小雪：“也好不到哪里去，当初他们的孩子不也是小雪自己放弃的吗？” 过去的事情被提及，小雪的气焰瞬间消了一点。她强忍着已经崩溃的内心，最后请求秩序能够劝一下婆婆，在一起是她唯一的亲人。如果再惜死了的话，她真的什么都没有了。小雪失魂落魄地回到家，迎接她的是婆婆的质问。今天原本是她去接受不孕治疗的日子，她没有去，而是去做了骨髓匹配。她鼓起勇气，再次向婆婆提了骨髓移植的事情。明明两者之间并不影响，为什么婆婆要一再反对？ 过去的事情无法调和，小雪自知是自己的错，所以这些年一直在忍受秩序一家人的折磨。可是现在为了再惜，她不会再忍下去，提出了离婚。婆婆率先提出了反对，公公得知小雪要离婚的原因是给妹妹做骨髓移植，责怪了婆婆一顿，又让秩序好好劝一下小雪不要离婚。她同意让小雪给妹妹捐骨髓，秩序心里憋着怨气。 回房后就对小雪发泄了出来，在所有人面前，秩序是个三好男人。他不允许离婚这样的丑事出现在自己身上。小雪心已决，她受够了这一家子奇葩。当天晚上就提着行李离开了婆家，来到医院陪在西苏治疗。之前在西和小雪的关系不好，是因为在西很看不起姐姐瘦弱，还不肯放弃优渥生活。现在看到姐姐终于醒悟，她放心了许多，也更加积极的接受治疗。 在小雪捐献骨髓之后，在西的病情很快好转，小雪原本想留下来继续照顾她，在西却已经决定要去国外做复健，她想让小雪也跟着自己一起过去。可小雪还没有正式和秩序离婚，没办法立马离开，两姐妹只能暂时分开。解决完在西的事情之后，小雪开始准备自己离婚的事情。
他先是向法院递交了离婚申请书，又去了离婚法庭旁听，由于秩序是有名的律师，而他自己又向秩序放过狠话，他不请律师，全由自己上，所以在开庭之前，他必须做好万全的准备。当小雪落座之后，拿出小本本记录时，发现台上的辩护律师居然是那天和秩序来往亲密的女人，她名叫盛慧，是秩序家律师所的得力干将。现在她打的这场官司，虽然她的当事人过错居多，但最后她还是反败为胜。台下同样来旁听的秩序给了她一个赞赏的笑容。小雪注意到了他们之间的小暧昧，她怔怔地望着秩序，发现秩序看盛慧的眼神是自己从未见过的温柔。秩序现在确实很喜欢盛慧，但自私的她不可能会为了盛慧和小雪离婚，他不论如何都要保住自己的名声，可盛慧毕竟是个女人，跟在秩序身边这么久，他也想要一个名分。小雪以性格不合为理由提出离婚，却没想到被法院以理由不充足而驳回，无奈之下，他只好说出离婚的真正原因，是丈夫和婆婆为了让她怀上孩子，不允许她捐骨髓救自己亲妹妹。没想到丈夫颠倒黑白，谎称自己和母亲是担心妻子身体虚弱，才会反对她，说完还假装真心的忏悔。听到这些谎话，小雪顿时瞪大眼睛看着身旁的秩序，她有些不认识这个男人。秩序不顾她的眼光，继续向调解员述说着自己这些年是如何辛苦维持婚姻的，曾经对于小雪的那些伤害全都被秩序说成了爱。小雪被震惊的说不出话来，结果秩序还在给她泼脏水，诬陷她嫁进来之后过分追求奢侈生活，而自己因为爱她什么都忍了下来。秩序凭借着自己出色的口才，硬生生将自己吹成了一个为爱卑微的可怜男人，将真正的受害者小雪推上了断头台，直到最后小雪都绝望了。不论她说什么理由，秩序都能将黑的说成白的，她只能眼含泪水，恳求调解员能救救她。如果在这段婚姻当中，她得到了一点尊重，都不至于提出离婚。法官见过许许多多的离婚案件，一个普通女人执意要和豪门离婚，这背后肯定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理由，只是现有的资料，没办法直接判他们离婚，只好让他们上法庭。秩序也没想到自己居然没赢，这让他很不爽，一旦上了法庭，那他精心维持的形象就会开始崩塌。盛慧也忍不住劝他，要不就和平离婚算了，如果闹到法庭上，事态恐怕会收不住。可秩序不肯听劝，他执意认为离婚会更加损害自己的形象。回去之后，秩序委屈巴巴地向父母说明了情况，一听到要上法庭，父亲不再作声。秩序知道父亲这是对他失望了，他瞬间清醒了过来，闹上法庭远比和平离婚危险的多。于是过了两天，他主动找上小雪，表示自己愿意离婚，也会给小雪一定的金钱补偿，不过要求小雪不准再做出什么出格的事情。原来小雪在搬出秩序家之后，就联系了以前的朋友胖姐，他们打算重拾年轻时的阴郁梦想。秩序始终觉得这些是上不了台面的东西，也会影响他的形象，所以才不准许小雪去做。可是拿到了离婚协议书的小雪怎么会在意他怎么想，直接靠着朋友的关系上了电视节目，这下直接激怒了秩序。秩序第一时间打电话给小雪，命令他不准抛头露面。可现在的小雪只想和朋友们一起完成年轻时的梦想，更何况他们都快要离婚了，只差自己签下字，根本不会听秩序的警告。听到小雪的拒绝，秩序那瞬间仿佛看到了自己辛辛苦苦建立起的好形象正一点点崩塌，他害怕极了，立马安排了自己母亲出马。婆婆先是假惺惺的道歉，见小雪不接受，她又露出了自己的真面目，怒扇了小雪一耳光。小雪强忍着泪水接下了婆婆的宣战，等到婆婆气冲冲走后，小雪将泪水憋了回去，露出一个勉强的笑容。同一工作室的录音师太贤在旁边看到了全程，他突然有些心疼这个女人。而秩序他们威胁小雪的手段，就是利用自己家族的关系，让小雪的那个朋友失去了演出机会，连带着小雪他们的乐队也没办法上台。虽说是朋友，可那个女人只不过是想让小雪他们给自己当绿叶，对他们并没有什么感情。演出取消之后，朋友将火气发到了小雪身上，小雪这才知道秩序干的事情，她当即冲到秩序的律师所找麻烦。看到秩序和盛慧在一起，她更加愤怒，原本她是想要离婚这件事安静解决的，再去追求自己的梦想，离婚后他们就再也没有了关系。可秩序执迷不悟，坚持要为了自己的脸面毁掉她和她朋友的梦想。既然秩序去坚持要用卑劣手段，那小雪也没必要再给他留情面。小雪将原本签署好的离婚协议书撕碎，决定还是要上法庭。既然秩序那么在乎自己的形象，那他就要毁掉。尽管知道自己力量悬殊，可只要有希望，他就不可能放弃。
向秩序正式宣战之后，小雪一边努力学习法律知识，一边准备乐队的事情，为朋友能够继续演出而向导演求情。奈何导演也只是个打工人，没办法替上面做决定。就在小雪失落离开的时候，另一个女策划人认出了她是韩国顶级律师的老婆，打算让她上自己的节目蹭一下热度。可没想到新奇朋友居然利用她被丈夫冷落的事情在镜头前大做文章，这让她颜面尽失，也失去了演出机会。这天清高的秩序更加厌恶这个不知进退的棋子。就在这时，太贤突然出现，充当了一次小雪的守护骑士。他看向秩序的眼神中带着不屑的嘲讽，把秩序当成了向小雪搭讪的猥琐男人。秩序眼看着太贤关心小雪，两人又忽视他一起离开。身为男人的占有欲突然迸发，尽管不爱小雪了，他还是不想看到小雪身边出现别的男人。小雪上车后向太贤解释了自己和秩序的关系，让太贤有些尴尬，不过他很支持小雪离婚的决定。在看到秩序的第一眼，他就觉得秩序不是个好男人。而秩序这边也找到了盛慧，询问他知不知道太贤和小雪的关系。秩序一直知道太贤是盛慧的前夫，听到自己前夫和小雪扯上关系，盛慧的脸色顿时不好了。下班后立马冲去太贤家质问情况，并命令他不要再和小雪来往。太贤很讨厌盛慧这样的行为，他一直知道盛慧是个为达目的不择手段的女人，这也是他们离婚的原因之一。见太贤不肯听自己的话，盛慧直接放狠话，说自己会做出让他无法承受的事情。此时小雪刚忙完乐队的事情，独自走在回家的路上，她突然发觉身后有一个男人在跟着自己，她害怕极了，壮着胆子上楼时，那个男人突然叫出了他的名字。她转头一看，是白天见过的那个神秘人。神秘人让他尽管把秩序告上法庭，自己手里有能扳倒秩序的证据。小雪有些疑惑，她不明白这个神秘人为什么要帮自己。对方一脸愤恨地说秩序害得他失去了一切，连带着整个人生都被毁了，所以他借这个机会将自己所承受的痛苦全都还给秩序。然而被问起他手上的证据，神秘人却不肯透露，这让小雪有些犹豫，他没办法立即去相信这个神秘人。于是第二天他就去找了太贤介绍给他的老律师，将这件事情告诉了对方。老律师告诉他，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想要能打败秩序，和那个神秘人合作的胜算会更大一些。小雪心存善念，深夜来到丈夫办公室，想要提醒他注意安全，却看到丈夫正在和别的女人在一起。小雪强忍下了内心的痛苦，向秩序说了那个神秘人要对付秩序的事情，没想到被秩序嘲讽了一番。小雪这才反应过来，自己真是多管闲事，默默离开了这个让她痛苦的地方。秩序原本没有把小雪的话放在心上，只当她是来找理由想来见自己纠缠自己的，她以为小雪还是以前那个离不开自己的傻女人。越是这样想，他就越看不起小雪。可没想到第二天一早，秩序就收到了一个包裹，里面是一张光盘，而光盘里记录的视频让他不由得瞪大了双眼，神情也跟着激动了起来，赶忙找来盛辉一起来看。原来这张光盘里面记录的是他和盛辉一起打扑克的视频，装光盘的盒子里还附带着许多照片，而寄信人正是小雪昨晚提起的那个神秘人。接着秩序和盛辉终于慌乱了起来，如果这些照片和视频流露出来，不仅他们两个人的名声会被毁，秩序父亲正在选举议员的关键时期，连带着他都会受影响，无法成功参选。很快秩序就派人调查出了记者的真实身份，曾经记者经营的一家公司被秩序害得倾家荡产，和妻子离婚后过着流浪汉一般的生活。后面他还因为殴打了秩序被立了案。秩序有些害怕，小雪手里也有那些光盘，如果他拿着这些视频去法庭上，那他就真的毁了。于是秩序立马把小雪叫了出来，谎称自己已经调查清楚了妻子的身份，是一个十恶不赦的恶人，还假意关心小雪，不让他和妻子继续来往。小雪早就已经对秩序失去了信任，再加上刚刚老律师帮他清算出了秩序名下的财产，居然有一栋他不知道的别墅，或许秩序就是经常在这个别墅里和盛慧约会。越是深挖秩序的背后，就越坚定了小雪要和他斗到底的决心。他让太贤带着他去别墅查看，询问了别墅管理员才知道，秩序和盛慧居然是以夫妻的名义来这栋别墅约会的。打听到今晚秩序和盛慧会来，为了抓住证据，小雪和太贤没有离开，一直在别墅附近等着他们出现。然而当盛慧下车的时候，太贤顿时瞪大了眼睛，自己的前妻居然就是破坏别人婚姻的那个坏人。太贤下意识地看向小雪，发现对方的脸色很不好，他有些心虚，一时没敢把盛慧是自己前妻的事情告诉小雪。可过没两天，太贤还是把真相告诉了小雪，
他觉得自己不能向小雪隐瞒这么重要的事情，小雪有些难受。敌人曾经是战友最亲近的人，他有一种被背叛的感觉，尽管太贤解释了，他也是去了别处才知道的。小雪一时间没办法完全接受太贤，这边秩序联系上了姬哲，表面上是想约他出来，请求他能够停手，想要什么补偿秩序都能给，可实际上秩序埋伏了一手，以被恐吓为由，找来了几个刑警暗中跟着自己，等到接着出现就把他抓住，这样一来那些视频就没办法被公布出去。然而秩序还是小看了姬哲的警惕心，他在咖啡厅等了许久都没等到姬哲，原本以为姬哲不会出现，掉以轻心，自己去了厕所，此时姬哲就出现在了他身后。等到秩序缓过来追出去的时候，姬哲已经不见了踪影，就连刑警都没发现。这次秩序的行为彻底把姬哲惹怒，到了和小雪开庭这天，姬哲开着大货车一直跟在秩序的车后面，在去法庭的路上把秩序撞进了医院，导致秩序没办法出庭，这给了小雪收集秩序对婚姻不忠的证据。原本姬哲是想要彻底解决掉秩序的，动手前还给小雪打了个电话，表示所有罪名将由他自己背负，希望小雪以后能过得幸福。当时小雪没有在意姬哲的这句话，现在想起来他那是临终遗言。然而姬哲的计划还是没能成功，秩序仅仅只是擦伤，不过姬哲也因此被刑事拘留。秩序趁此机会让警察们去姬哲的住所查看，并没有发现那些视频和照片的原件。而此刻这个恶毒婆婆正坐在儿子儿媳的离婚法庭上，委屈巴巴，声泪俱下，诉说自己平时对儿媳是多么的好，简简单单几句话下来，让小雪变成了一个辜负婆家好意的白眼狼。旁听的人们都窃窃私语了起来，这样真实的表演很难让人不相信。小雪不由得张大了嘴，眼时含着泪，一时不知道该怎么反驳。等轮到她辩护的时候，小雪慌乱地翻找着自己准备的资料。就在这时，小雪的朋友进来递给了她一张纸条。小雪看清纸条的内容之后，瞬间充满了希望，她站起身来请求休庭一会。这下轮到秩序他们慌了，还在假哭的婆婆也停下了自己的表演。他们最害怕的事情还是发生了，小雪拿到了那个视频，原来就在姬哲出事之后，一直帮助小雪的律师主动起义，替小雪去拘留所探望姬哲。一开始姬哲还不肯相信老律师，担心他是秩序派来的，后来老律师一次次表明自己和秩序没关系，只是想帮助小雪，之后姬哲终于松口了，将视频原件的存放地址告诉了他。拿到地址后，老律师立马打电话给了太贤，让他去通知小雪先休庭，自己则抓紧时间去拿视频。太贤一时走不开，才通知了小雪的朋友，时间卡得刚刚好，小雪刚从法庭上出来，老律师就及时赶到给了他视频。小雪立即向法庭申请追加证据，还要求换成播放视频的大厅。听到这个消息，秩序立马去找了小雪，看着他手里的光盘慌乱不已，原本是想要威胁他伪造证据是大罪，可小雪丝毫不怕他。秩序更慌了，不管秩序怎么威胁小雪，都执意要看那个视频。秩序和盛慧顿时感觉自己的人生到头了。就在他们崩溃的时候，小雪独自在房间播放出了那个视频。尽管他知道秩序和盛慧之间的关系，可被摆在面前时还是很难受。等到最终开庭的时候，秩序和盛慧战战兢兢的接受最后的审判。然而当视频打开，却不是他们的那些丑陋视线，而是小雪结婚以来记录的和秩序的回忆。最后时刻，小雪还是没有狠下心。曾经小雪被仇恨蒙蔽了双眼，变成了和秩序他们一样的小人，而现在她终于找回了自我。法庭上小雪的那番话和那个视频让秩序回忆起了以前的美好，所以当盛慧兴冲冲地告诉他他们胜诉了的时候，秩序并不开心。小雪的释怀和放手让他有些失落，不过他并不认为自己做错了。事后秩序主动找过小雪一次，因为小雪败诉，不仅不能拿到应有的赔偿和财产，还要支付这么久以来的诉讼费。他知道小雪没有那么多钱，便想大发善心，以此帮小雪度过这个经济危机。尽管小雪很需要这笔钱，可最后他还是拒绝了。以前小雪和秩序就是因为金钱方面的落差，才会让所有人都觉得小雪是图钱。现在他们离婚了，小雪要摆脱以前的阴影，做真正的自己，而拒绝这笔钱就是他新生活的开端。离婚后的小雪更加卖力的准备乐队演出的事情。他们的实力不差，但由于他们起点比较低，再加上又是上了年纪的大妈，不能直接进娱乐公司，只能依靠工作室做一些录影，比如在酒吧，甚至还去了超市演出。他们像刚出社会的小女孩，对未来和梦想充满无限期望，只要有机会他们就一定会紧紧抓住。但是做乐队毕竟没有什么收入，小雪又正是用钱的时候，看着一张张账单，她头疼不已，发出去的简历又没有一个回应。就在这时，她想到了老律师，
或许可以去他那里当助手。反正这次为了准备和秩序打官司，他学习了很多法律知识，并不算是完全没有经验。于是第二天，小雪就提着蛋糕来到了老律师的事务所。此时老律师没有在办公室，这时一个女人慌张地跑进来，躲在小雪背后，紧接着一个男人跑进来，要把女人拽出去。小雪一眼就看出是家暴，赶忙拦在女人面前，气得男人要连着小雪一起打。就在这时，老律师突然回来，还喊小雪事务长，让他好好听听当事人的陈述。小雪瞬间反应过来，老律师这是想让他出面处理这件家暴案，他立马笑了起来。只要能成功解决这起案子，他就能留在这家事务所工作了。小雪离婚后最先去找了太贤，为了自己之前的志气而道歉。太贤也不是一个小心眼的男人，小雪能够原谅他的隐瞒自然是再好不过了。两人和好之后，关系也是突飞猛进。在太贤儿子的生日这天，原本盛会是约定好要去幼儿园给儿子过生日，然而儿子等了许久都没等到母亲。太贤接到儿子的电话时，儿子哭得好伤心，全班同学的母亲都来了，只有他的妈妈临时爽约。这对于一个小孩子来说是多么大的伤害。太贤心疼儿子，立马带着小雪一起去幼儿园看望儿子。此时生日会已经散场，大家都跟着自己的母亲回家，太贤儿子还留在教室静静等着母亲能来接自己。可他的期望落空了，看见是母亲没有跟着父亲来，而是一个不认识的阿姨，更加不开心，对小雪的态度也不是很好。小雪没有跟小孩子置气，小心翼翼的讨孩子欢心，给他送了一把吉他，然而小孩子并不领情，表示自己母亲不喜欢吉他，他也不能喜欢。小雪没有气，拿起吉他现场给太贤父子弹唱了一首，画面温馨无比，仿佛他们才是真正的一家三口。孩子对小雪的态度也好了许多。然而就在这时，盛慧才提着礼物姗姗来迟，他在门口看到这一幕，儿子开心的笑容让他心里很不爽，觉得小雪这是在报复他，想要抢走他的儿子。没过一会，盛慧就将小雪叫出来，质问小雪有什么资格去见自己儿子。小雪没有跟他理论，指出盛慧对于自己而言还没重要到想方设法报复他，可是小心眼的盛慧怎么会相信呢？他认为小雪就是跟自己一样睚眦必报，还放狠话说如果小雪敢有其他想法，自己一定会抢走儿子的抚养权。随后小雪成功处理了这起家暴案，任老律师同意他在律师所工作。小雪一腔热血，一边去乐队联系，一边到处找案子处理。这天小雪的好姐妹胖姐去市场买菜，意外得知商户们被地产商欺骗，即将被赶出这里。胖姐向管理市场的任会长打听清楚了大概情况，原来是一家地产商想在这里建房子，原本每个商户应该有赔偿金，可是这家无良地产商为了省下这笔钱，以城市整顿为由私自取消了这些赔偿金。商户们因为一早知道地产商会给他们赔偿金，没有想到会临时取消，大意的在没有写赔偿金的合同上签了字。小雪从胖姐这里了解清楚情况后，当即就决定要接下这个案子。然而当他去市场调查时并不是很顺利，因为他艳丽的外表被老婆婆当成是地产商那边派来的说客，老婆婆骂人十分厉害。在他的咄咄逼人下，小雪原本就不会吵架，这下子更加不知道该怎么辩解，只能一个劲的说他们误会了。就在小雪左右为难的时候，任会长恰好经过这里，认出了小雪，向众人解释了他的身份后，将他带到自己办公室，恳求他能够帮助这些商户。现在全城没有一家律师所肯接手他们的案子，因为商户们的确在合同上签了字。小雪一向心善，当即就答应，但其实还有另外一层他们不知道的原因。那家无良地产商的老板正是秩序的舅舅，并且秩序妈在这家公司也有股份，这相当于是秩序家族的事情。除了小雪和老律师，谁敢和全国最顶级的律师作对呢？眼看着被赶出市场的日子越来越近，商户们心里也越来越不安，干脆直接在市场里举行示威。小雪为了给他们加油打气，带着自己的乐队来到市场路演。然而就在大家慷慨激昂的时候，一大群打手涌入市场，见人就打，不管对方是男是女，是年轻人还是老年人，就连小雪他们都没放过。还好太贤出现及时，一直保护着他。经过这一次，小雪更加坚定了要帮助商户们打倒无良地产商的信心。跟老律师汇报之后，他开始每天泡在市场跟商户们打好关系，拿到了他们的请愿书。最开始骂小雪的那个老婆婆，到现在却成了最感谢她的人。经过示威那一次，他们都明白了，小雪的确是来帮自己的。就在这天，小雪在市场打听情况的时候，听到一个商户大妈说，自己是看到对面卖鱼的赵博士签了，因为赵博士读书多，懂得也多，他以为赵博士签了合同就没有问题，也盲目跟着签了。这句话引起了小雪的注意，
按理说这些大妈没什么文化，看不懂合同内容正常。可赵博士可是博士出身，怎么可能不知道合同里面没有提及赔偿金？小雪当即就认为这个赵博士很有问题，他随即去找了赵博士，可对方似乎不大愿意搭理他。这时赵博士的女儿恩智恰好回来，小雪忍不住看了恩智几眼，而恩智明显想要躲避小雪的目光，心思细腻的小雪察觉到恩智很有可能知道什么内情。正当小雪思考怎么从恩智嘴里套出话的时候，恩智主动联系了他，约他出来见面。小雪兴冲冲地赶了过去，可没想到刚过去没多久，就三个打手拦住了小雪。小雪下意识拦在恩智前面，他好歹以前也是混社会的，虽然穿着高跟鞋紧身裙不方便，可并不影响他出手。就在这时，护花使者太贤再次及时赶到，他让小雪带着恩智先走，自己冲上去和打手们打了起来。然而小雪是个很讲义气的人，他没有离开，而是拿起路边的拖把站在了太贤身边，两边一直先僵持不下，警察们刚好赶到，打手这才离开。可人质却在这时突然消失了。事后小雪将事情全过程告诉了太贤，太贤认为恩智和那三个打手是一伙的，故意把小雪叫出来想要教训他一顿，而背后主使肯定就是地产商那边的人。但小雪认为恩智肯定是被胁迫的，背后绝对有什么不得已的原因，小女孩哪有这么坏的。可小雪没想到盛会为了讨好智旭妈，为赢下这场官司居然不择手段。这天盛会来到市场，跟商户们说明地产公司已经决定给他们一些赔偿。商户们一听有钱，顿时有些心动。就在这时小雪进来，刚好听到他们的谈话，她告诫商户们他们要争取的东西不仅是钱，还有他们的权益。被地产公司这样蒙骗，怎么能拿一点钱就放弃起诉？盛会冷笑着看小雪慷慨激昂，只觉得她有些可笑。等到小雪说完后，盛会提醒他们在法律条文面前，他们地产商这方是没任何问题的，就算是起诉他们也拿不到应有的赔偿。小雪不信邪，坚信自己能找出他们违法的证据。可是盛会的话已经让商户们开始动摇了，见商户们对小雪有了意见，盛会越来越得意，直接抛出了最后一击，将小雪是秩序前妻的事情说了出来，还诬陷小雪是因为欺诈婚姻得不到赔偿，对秩序怀恨在心，才想利用这次机会对秩序他们展开报复。小雪瞪大了眼睛，含着泪看着盛会诬陷自己，却不知道做一点解释，任由商户们对他议论纷纷。十分信任小雪的任会长也对小雪失望，他们都以为小雪是真心想帮助自己的，可到头来只不过想报复丈夫，纷纷觉得自己对小雪付出的真心与信任都被扔在地上践踏。等到盛会走后，商户们对小雪的愤怒越来越大，小雪才想着站出来向商户们解释，她一直认为自己的私事和这起案件没关系，才会没有告诉大家，殊不知这成了一个定时炸弹，商户们已经对她失去了信任，都不想再听她解释什么。盛会回去后将今天的胜利告诉了秩序，可得到的不是秩序的夸奖，而是他的质问。在这一刻秩序终于察觉到了盛会的可怕之处，可已经为时已晚，他越是想保全小雪就越容易激怒盛会，无奈之下他只能亲自去劝说小雪退出，却反而更加坚定小雪要跟他们斗下去的决心。消失许久的恩智看见小雪被商户们围攻，他有些郁闷不已，决定还是把自己知道的真相说出来。恩智告诉小雪自己父亲赵博士确实收了地产商一大笔钱，让他鼓动商户们签下合同，而赵博士也并不是贪财的，他需要这笔钱给恩智治病。恩智没办法去责怪父亲的选择，可他从小在市场长大，那些商户们相当于他的亲人，善良的他更加不想看着这些人被赶出市场，才会选择把真相告诉小雪。殊不知他们的一举一动被地产商派人监视，知道真相后的小雪第二天就去找了赵博士对质，恩智也站出来恳求父亲能做证明。赵博士一开始很排斥，可都来地产商那边，居然派人带走了恩智，还威胁赵博士要是敢说什么恩智就会没命。赵博士把女儿当成宝贝，不想父女来以后还受他们威胁，干脆直接跳出来向小雪和老律师说明了自己知道的事情。小雪整理完赵博士说出的真相后，更加卖力的根据赵博士提供的信息着手调查，而这件事也很快传到了秩序妈这里。他们很清楚小雪之所以往这些方面调查，肯定是赵博士背叛了他们，于是秩序妈吩咐秩序和盛会无论如何都要阻止小雪继续调查，他们知道光是威胁是没用的，干脆直接以诈骗罪将赵博士告到了警局。由于之前赵博士跟他们拿钱签了协议，现在被作为了他的犯罪证据，赵博士怎么也解释不清，又拿不出证据证明自己的清白，毕竟他是真的拿了钱。小雪从警局了解完了赵博士的情况后，
一出来就被秩序叫了过去，这一刻他总算搞清楚了是怎么回事。秩序也不隐瞒，直截了当的提出，如果小雪不从这些案子中退出去，那赵博士的罪名就会坐实，小雪斗争的气焰一下子就被挫败了。原本小雪退出就意味着秩序骂他们不会再威胁，可没想到和他们合作的那个地产开发公司居然悄悄拍下了。 秩序舅舅派人暴力威胁商户们的视频，还有他们谈合作时的画面也录了下来。现在开发商正拿出这些视频威胁秩序舅舅，让他们给自己更多的好处。秩序妈得知后，第一时间去找盛慧帮忙处理。盛慧想要上位，自然少不了讨好这个未来婆婆。很快他就想好了对策，带着一大笔钱和协议去找了开发商，对方忌惮他是顶级律师，拿到自己想要的好处，就乖乖签下了协议，将视频光盘交给了他。 盛慧拿回光盘，秩序舅舅很开心，而秩序妈却只是嘱咐他不要让秩序知道这件事。原本盛慧会乖乖听话，可当他听到秩序妈说他配不上秩序的时候，他的想法就改变了。他可不是甘愿受这些委屈的人，既然秩序妈不想让秩序知道暴力威胁这件事，那他偏偏就要告诉秩序。第二天，盛慧就将自己悄悄备份了光盘给了秩序。 并强调是能威胁到秩序他们一家的证据材料。果不其然，秩序看完后立马去找了母亲对峙。他们家是从政的，坚决不允许任何犯罪行为发生。这一次，秩序是真的对母亲很失望，愤怒地表示自己不会再接受这件案子，深受打击的秩序深夜独自来到外面买醉。一开始他想约小雪出来谈心，此时小雪正在和太贤一起弹琴，他打了好几个电话，小雪都没接到。秩序为小雪彻底不想再理会他，更加难受。 以前他为了保全家族荣誉，伤害了自己曾经最爱的人，而现在真正毁掉他们家族的却是他最敬重的母亲。等到最后开庭的时候，老律师顶替了小雪的位置，帮商户们讨回公道。赵博士鼓起勇气，坐上了证人的位置，将自己知道的事情全都说了出来。可这些并不足以指证秩序妈他们有罪。再加上盛慧能言善辩，就在老律师他们要说的时候，小雪突然拿着光盘走了进来。原来小雪从西装男那里拿到了光盘。 其实是秩序派人送过去的，里面正是秩序妈想要毁掉的视频证据。不过他并不是要放弃自己母亲和舅舅，而是为了保全他们。秩序很清楚，老律师和小雪不会赶尽杀绝，而这份光盘只是为了给母亲和舅舅一个警示。在他们知道害怕后，自己再站出来去找老律师他们和解，这是他想出的唯一能两全的办法。小雪一直都知道是秩序送来的光盘，他认出了那天的西装男。 是秩序事务所的人，他很庆幸秩序能在关键时刻清醒，而这起案子最后的结果就是一切回到了原点，市场不会再拆迁，商户们能继续留在市场做生意，秩序舅舅那边还会给出相应的赔偿金。然而盛慧对于秩序这个决定很不满意，他从不肯服输，就算这起官司他们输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事，可不到最后一刻斗个你死我活，他是不肯放弃。可是秩序已经和老律师那边谈好了和解协议。 盛慧没有理由继续闹，可他没想到，秩序居然向他提出了分手。经过这一次，他总算明白自己和盛慧的性格相差太远。盛慧对于他们家族而言就是个定时炸弹，一不小心就会毁掉他整个家族。被分手又失去了工作，伤心的盛慧独自去了国外生活。他原本是想要带着儿子一起离开的，可是被小雪一番真情发言所打动，放弃了争夺儿子抚养权。盛慧的离开也代表着过去一切不开心都烟消云散。 小雪继续和姐妹们进行了乐队事业，一次次路演，让他们积攒了许多网络人气。后来被电台邀请参加了节目之后，他们的乐队越来越红，巡演也越来越多。渐渐，大家都感觉有些力不从心了。就在这时，电视台为了他们的人气进一步飙升，要求他们再录一次他们当初在网络成名的那段跳舞视频，还有假装是被偷拍下来。小雪姐妹几个都是靠真实和自己对音乐的喜爱才走到今天。 可如今为了成名要作秀，是他们万万不能接受的。最终，小雪决定解散乐队，回归到普通生活。她继续搂在老律师的事务所，为社会上所有的不公平发声。不过，她并没有放弃自己的音乐和以前一样一边工作一边和姐妹们在练习室唱歌。